看看你买的扫把。姐夫买的扫把看着挺好。好家伙，这不三毛吗？算了姐，起码姐夫买的大米我吃的口感挺好。哎呦我的妈！可是那一个，哎，这个真有用。平常走路的时候，这个累了的时候，我们就这么做。哎，你看看，做多稳，做多稳我们就谢。谢手表这礼物不便宜吧，姐夫？我还给你买了条裙子，特别显瘦。你看看，你这又买的像什么？姐夫买的不是摆6岁衫。好家伙，这不雇佣童工吗？算了姐，起码姐夫给我买的泡面我吃的挺。老残孙。这就是我花大价钱买的洗衣机，这个肯定好。哎呦我的妈！不喜欢你还抢热锅。牛啊，姐夫还是个不粘锅呢。我给你买了不 OK 的实在。你觉得我还会信你吗？你打开你买什么？老公你真好。